常缓慢的移动，然后移动，但是它也没有显示任何的数字。然后等到门打开来的时候，那个电梯停留在楼层是我们没有按下的3。这个疫情我们能破亿啊！就这么样一篇真的已经没有开玩笑，开玩笑。有疫情上当然是很有影响，因为毕竟在这个是很实际面的情况，就是在戏院大家会比较在这个情况上担心，但是因为我们对目前的政府防疫的措施其实都是相当有信心，而且国人的对于这些防疫的这些基本知识，我觉得都非常好，所以现在其实很信任台湾现在给予我们的就是这些所有的支持，所以其实我相信内容好，大家应该会愿意走进戏院里面去观赏我们的作品。红衣一跟中邪都是非常优秀的作品，但是红衣一跟中邪比较像是民俗传说，那我们其实算是都会传说。其实我们是从校园出发，是真正的都会传说的真正的开始。那以往过去台湾的作品比较围绕在民俗的这些气氛上面，那我们真实的是用都会传说，是希望能够更贴近整个社会或者是整个环境，让恐怖的氛围更能够贴近每个人曾经有过的经验，因为毕竟每间学校都有属于自己的鬼故事嘛，每个人都上过学。所以其实这个东西很容易引起大家的共鸣。那天因为我们演员的书画间在2楼，然后不对，演员的书画间在4楼，然后我们休息室在2楼。然后那时候我收到一个通知，就是下一个镜头要拍我，所以请我到4楼去补妆。然后我们就从2楼走到电梯的位置，然后要准备搭电梯上4楼。我跟我的经纪人还有助理一起。然后我们就3个人进去了电梯里面之后，按了4楼，但电梯都不动，然后就很紧张，因为它完全没有要动的意思，所以我们就赶快就按了1楼，但电梯还是不动。然后就在我们已经决定要按下那个紧急求救铃的时候，电梯开始非常缓慢的移动，然后移动，但是它也没有显示任何的数字。然后等到门打开来的时候，那个电梯停留在楼层是我们没有按下的3楼，然后我们就瞬间从3楼赶快的跑到4楼。这个我碰到这个情节刚好跟这剧本里面有一点相关，但那明明就不是我的角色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它要发生在我身上。对。那应该是谁身上？应该是正南跟哲熙吧？你们有遇到这件事吗？他搞错人了。如果我们票房就是真的破亿的话，我就今年结婚给大家看。本来就是，这不算是不是？不算。没有，我自己也有在跟焦哥讨论要包场的事情啊，因为我自己很喜欢这部电影，然后。看过的人目前都说赞，所以呢，我就想说，希望好的电影可以给更多人看到，所以我考虑要和焦哥一起包场。我看到有粉丝看完《女鬼桥》之后说看到吐，然后结果那我赶快去医院筛检。恭喜他，有喜事，有喜事。然后想说可能是跟粉丝的共体，所以我昨天晚上就也吐了4次，拉了6次。哇！真的假的？但你什么原因？本来我可能吃了拉面，坏掉的东西之类，恐怖的是拉面，是拉面。就我没有吐过这么多，这个就红色离它越来越远。对，但是